大家好。最好的养肺药就在我们自己的身上。那我们的手上有一个少商穴，那它呢是肺经的末穴，也是最末端的一个穴位，同时也是肺经的井穴。那我们平时按揉刺激它，能够给我们的肺源源不断的输送肺气，输送能量。少商穴位于手拇指末节桡侧，距指甲角0.1寸的地方。我们就可以用另一只手的拇指对少商穴进行刺激按揉，按揉完一边再按揉另一边，每天按揉30下左右就可以了。你轻轻的掐它，有酸胀感，就说明你找对少商穴了。平时嗓子痛、咽炎、喉咙发痒，刮少商穴100下，将肺火引出去，就会使嗓子清凉健康。如果有咳嗽、黄痰、嗓子痛，用少商穴掐按或刺血的疗法就能缓解。少商穴是中风、昏迷、晕厥、休克的重要急救穴位。肺不好、咳嗽多，按揉少商穴5分钟，有养肺、润肺、使肺气通畅的作用。少商穴的养生功效真的非常多，长期坚持按摩的话，可以有效的防止流行性感冒、腮腺炎、扁桃腺炎、咽炎等。刺激少商穴对缓解秋天干燥引发的咳嗽有很好的效果。这个视频对大家有帮助的话，希望收藏转发，帮助到更多的人。